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最近寒冬的到来，老刘家气氛也随之凝重起来。刘大爷近来总是咳嗽不断，喉咙仿佛被什么卡着般难受无比。老伴一心想要缓解他的病痛，各种偏方药品几乎用了个遍，各大医院也成了他每周必去的地点。可是自己咳嗽似乎愈发严重，整个家庭都弥漫着一股无形的忧愁。孙子小刘一直很担忧爷爷的健康，一热放学回家，看见爷爷又在那里干咳，不由得皱起了眉头。他听说过现代医学虽然发达，但有些传统食疗方法也能起到意想不到的效果。对这些祖辈传下来的老方法总充满好奇。这一天夜里，刘婆婆在厨房里忙活，一阵阵果香弥漫。李大爷注意到这味道和品明热文化热的药味大不相同，这温暖的气息让他不觉得好奇起来。原来是李婆婆再煮一锅方子提到的止咳包，是以白萝卜为主的一道传统止咳汤药。这一锅汤药不仅解了刘大爷的燃眉之急，也成了老刘家的冬日回忆。小刘学到了食疗的真谛，老刘和他的老伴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延续了传统阖家的温情，而且刘大爷的咳嗽也得到了很好的治疗，堪称是治咳最狠的秘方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，我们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根白萝卜，白萝卜不用去皮，但要把外面的这些泥洗干净。白萝卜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、膳食纤维、矿物质和多种微量元素，可有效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肠道环境，有利于我们人体健康。除了营养价值之外，白萝卜具有非常好的药用功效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味甘清清凉，可以生津止渴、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、顺气消食。在《本草纲目》中，李时珍将白萝卜称之为蔬菜中最有力者，这足以说明白萝卜的营养价值和药用功效之强大。那我们经常吃白萝卜有哪些功效和作用呢？第一，被改善呼吸道问题。白萝卜中挥发性成分具有杀菌的功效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、感冒、鼻塞等呼吸道问题。第二，增强消化功能。白萝卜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可有效促进肠道蠕动，增加身体排便次数，可以很好的帮助消除便秘问题。第三，促进身体血液循环。白萝卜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维生素 C 和铁质，可有效促进血液循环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预防贫血。第四，降低血压胆固醇。白萝卜中的萝卜硫素可有效促进肝脏排毒，减少身体胆固醇的合成，有助于降低胆固醇水平，保护身体心血管健康。第五，抗氧化作用。白萝卜含有大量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 和类胡萝卜素，可综合自由基，延缓身体衰老，有效保护细胞免受损害。第六，促进身体肝脏健康。白萝卜具有利尿消肿的功效，可有效帮助排除体内的废物和毒素，清洁肝脏，维持其正常功能。白萝卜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然后我们切成片，切好的萝卜片放入一盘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是好多人都喜欢爱吃的一种水果，口感清甜无比，特别解渴。雪梨药用价值非常高。第一，可有效润肺止咳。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身体肺热咳嗽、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有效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，
帮助缓解咳嗽。第二，清热解毒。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热病引起的口渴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，可有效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身体降低体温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，对便秘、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，可有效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身体肠道功能。第四，养阴生津。雪梨具有养益生菌的功效，对口干舌燥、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糖分，可有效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，帮助改善我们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。雪梨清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只需半个切成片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块生姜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们经常把生姜作为炒菜的一种调味品，这样不仅可以去除食物中的腥味，而且能让菜变得更加美味。其实，生姜除了用于调味之外，还具有养生保健的功效。生姜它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、解郁泻毒和药毒的作用。生姜用于发表，主要为发散风寒，发汗作用比较弱，多用于治疗感冒。生姜清洗干净，切成姜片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，我们再准备10克左右的枸杞。第一，枸杞汁可很好提高人体的造血功能。枸杞子可有效增强造血细胞的增殖，能增加身体白细胞的数量，使人体的造血功能增强。第二，身体抗疲劳。枸杞汁可使肝糖原和肌糖原的储存量增多，使我们人体活力提升，可抗疲劳。第三，以增强机体免疫功能。吃枸杞汁可有效提高机体功能以及增强机体抗病能力，可使机体对各种有害刺激的适应能力增强，防止病邪入侵，增强身体健康恢复。枸杞汁洗干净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养生壶，把雪梨、白萝卜还有生姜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煮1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免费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把刚才洗好的枸杞子也放入进去，再煮3分钟。3分钟之后，我们直接喝这个水，不需要加其他任何调料，都很好喝，清甜的口味，白萝卜、雪梨、生姜加在一起，堪称是止咳最狠的秘方。早上喝完，晚上就止住咳嗽了，嗓子不疼了，喉咙痰液全排干净了，身体越来越健康了，精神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